老鼠、小鸟和香肠。从前有一只老鼠、一只小鸟和一根香肠住在一个家里，它们和睦相处，生活充满了幸福和快乐。它们分工合作，积累不断增加，变得十分富裕。小鸟每天飞到森林里去衔柴回来，老鼠担水、生火、布置饭桌，香肠则负责做饭。一个人生活太顺畅，就会开始变赖，会想着法子玩新花样。有一天，小鸟遇到了另外一个朋友，他向朋友很自豪谈起自己生活的惬意现状，那只鸟却嘲笑他是一个可怜的傻瓜，说他辛辛苦苦在外面干活，另两个伙伴待在家里干轻松的活。老鼠每天生火担水之后就回到自己的房间里躺下休息，到了吃饭的时候才去摆好桌椅，铺上桌布。香肠则坐在锅子旁，除了看食物烹煮的情况外，什么事都不做。到了要吃饭的时候，只加一点油、盐就算了事，不到1分钟就干完了。小鸟听了这些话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它飞回家，把柴单放在地上，大家和平时一样一起坐在桌子边吃饭。进餐之后又都回房睡觉，一直睡到第二天早晨起来。还有什么生活比这种默契、合理分工的生活更令人满意呢？可是小鸟受了朋友的挑拨，第二天不想到森林里去了，还说自己一直在福袋他们两个，做了很久的傻子。现在应该交换一下工作，家务事应该大家轮住来干。尽管老鼠和香肠苦苦劝说，讲明他们这样分工最合理，这样才可能继续维持正常的生活，但小鸟听不进去，坚持他的提议。最后他俩只好顺着他，他们用抽签的方式决定了这样的分工：香肠去背柴，老鼠做饭，小鸟去担水。人要是离开了适合自己干的工作岗位时，会有什么结果呢？香肠出发到森林里去了，小鸟生起火，老鼠架好锅子，只等香肠回家担来第二天用的柴枝。但香肠去了很久都没有回来，他俩意识到他一定出事了。小鸟马上飞出去，沿住小路去找香肠，但他飞了不远就发现路上有一条狗。狗说它遇到了可怜的小香肠，把它当作可以捕食的猎物抓起来吃掉了。小鸟指责狗公开抢劫、行凶杀人，但一切话都已毫无用处，因为狗说他发现香肠从事的工作与他的身份不符合，断定他是伪装的间谍，这样才把他杀死的。小鸟非常伤心地捡起柴枝回到家里，把自己所看到和听到的都告诉了老鼠。他和老鼠都很悲痛，但他们两个商定，最好还是住在一起。小鸟把桌子铺好了，老鼠把菜也做好了。但当老鼠去盛菜时，热气一冲，它一子就掉进了锅里，连烟带烫死去了。小鸟来到厨房，想把饭菜端到桌子上去，可它没有看到厨师，它把柴枝翻来翻去，扔得到处都是，这里叫那里喊，每个地方都寻遍了，就是找不到厨师。就在这时，灶里的火掉到柴枝上，柴枝马上燃了起来。小鸟急忙去担水，但匆忙间又把木桶掉到井里去了，它也跟住一起掉了下去。一个好端端的家庭就这样完了。